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13楼，今天给大家带来饥荒传烂的游戏实况视频。那今天用的人物是大发明家，这是官方刚推出不久的新人物。简单给大家介绍一下他的人物特性啊。第一个，他是近视眼，大家可以看到，这是他的一个初始装备，是一个近视眼镜啊。如果他没戴这个眼镜的话，这视野就会非常模糊。那第二个，他有精致的胃，什么意思呢？就老人家年纪大了，比较矫情，就不能吃一些比较粗糙的食物，像这些帽贝啊，然后浆果啊，就反正一些东西吧，就能吃的东西你一定要煮熟之后才能吃，你生吃的话它是会扣血的。那第三个就是他有自带的一个装备发明栏，我们简单看一下。这些东西基础的都是近视眼镜作为材料。其实这些东西除了这个传送伞、传送板，还有这个重击者比较有用啊，其他的东西都比较垃圾。那这个我们在后面的游戏中再慢慢介绍啊。那前期没什么好说的，就是资源的收集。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出生岛啊，这个很小的一个岛啊。采采鲜花，一朵鲜花是加5点善值啊。这贝壳也是一样。那贝壳的话，我们至少需要20个。10个用来做贝壳船，还有10个用来做贝壳甲。贝壳船应该是这个版本里面速度最快的一艘船了，不过它需要2本科技，现在我们还做不出来。啊，这岛好像还挺大的啊。草的话还挺多的，那前期其实是小树枝比较缺啊，就小树枝尽量多收集一点。好，10个贝壳啦，就装甲船的材料已经有了。当然，它还需要木板跟草绳，不过那些都是比较基础的一些材料啊。种子，前期的话看到这些种子啊、帽贝啊，就能捡的话还是尽量捡一下，因为在游戏前期它的这种食物还是比较紧缺的。石头满捡啊，因为我们如果运气好捡到金子的话，就戳出1本，可能会需要石头来做锤子。我看一下，应该是3个，没错，3个石头啊。我们戳一把砍刀。砍一下藤蔓跟竹子，这是做竹筏的材料啊，有4个竹子跟3个藤蔓。那前期你只能做木筏跟竹筏，那竹筏的速度比木筏稍微快那么一丢丢啊，所以我们优先选择竹筏。那我个人习惯会准备2个竹筏的材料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怂啊，没错。就如果你试过一个人在茫茫大海上，孤单的划着你的小竹筏，周围全是水啊，你眼睁睁的看着你的竹筏的耐久一点点往下掉，但是你完全看不到地平线的影子，这时候你就知道什么叫绝望啊。但如果你身上有打包一个竹筏，那心情就完全不一样啊。6个，
一个。时间过得很快，已经傍晚了，我们抓紧时间。好，材料够了啊！这个是船锚，用锤子敲掉的话，它会送一个修船套件。但我们现在没有锤子啊，我们先放着，等解锁了一本再回来把它敲掉。大概记下位置啊，在这边。现在时间可能不太够，那我们抓紧时间出海吧。打包一个啊。海带啊，我也不知道这是海带还是海草，都一样。这大陆架这么，那附近应该还有一个岛啊。像这种颜色的海就是浅海大陆架啊，果然。运气不错啊，在天黑之前找到第二个岛。啊，天黑了，我们戳一个火把。这是木箱啊。前期的话，这木箱其实是我们木板的主要来源啊，但可惜我们现在没有锤子啊。这应该就是一个普通的沙滩地形岛啊。那是什么东西？哦，海豚巢穴。哇，这岛很大，可惜没什么资源啊，都是啊，也不能说它没有资源，没有一些重要资源。你这样说好像也不对啊，那小树枝跟草其实也挺重要的。那至少我们这个小树枝跟草是前期是不缺啊。哦，这岛真的很大啊！
沉迷采集无法自拔。有4个木箱啊，这至少就是多的话就有8个木板，哇！就一个箱子，运气好的话会爆2个木板。那我们继续浪啊，抓紧时间。一开始我们会喜欢沿着这海浪的方向前进啊。一方面它呢这个冲浪速度比较快，另一方面潮湿度也不会成为问题啊。你潮湿度上去的话，你人物的这个脑残值就散值嘛，会往下降。散值一崩的话就非常难受。有玩过的玩家应该都知道啊。其实主要还是他那个背景音乐实在是让人大宝剑，可惜我是砍刀啊！哎呀，怎么办？这边居然有道。我这个好啊，算你屌。其实我可以砍他一刀，但是我算了。我们现在只能找到一个岛上岸了，就消掉他的仇恨。不过运气还算不错啊，大概在这个位置吧，是吧？我们先标记一下大宝剑啊。这个大宝剑应该算是这个版本伤害最高的武器了吧？浪费了一点时间，不过没关系啊。其实我刚才应该记得住啊，没关系。其实你最好的话是在那边做一下标记啊，比如说在海面上解锁一个背包丢一下，因为背包它不会沉嘛。然后你再打开地图的话，是可以看到你们的背包的标记的。不然有时候会忘记啊，没有参照物。不过我们现在身上1块金子都没有啊，连1本都没有解锁，所以我们现在当务之急是找到金子啊。那我们需要5块金子才能解锁2本啊。什么情况啊？感觉我玩了很久啊。好，大陆架，这附近应该有岛啊，没错。帽背啊，二师兄。可惜我们现在身上没有怪物肉啊，不然可以找二师兄你懂的，就要点猪皮玩一下。因为它这个近视眼镜的材料是需要猪皮的跟金子，这是作为一个消耗品来说，现在就变得猪皮本来就比较紧缺啊，现在他这个人物的话，就猪皮就更加紧缺了。看一下，丛林地形一般会刷金矿啊，我们简单看一下。哦，浆果还不错。
嗯哼，刚说缺猪皮，这么迫不及待的打我脸吗？一般住人房不会离得这么近啊，这两个二师兄有点猫腻啊。哇，这个岛看起来资源挺丰富的样子啊。哎，金矿，等你们简单探索一下，等天亮的时候再过去，把金子一挖，把一本一敲，哇，哇，住人房真的有点多啊。突然有点想在这个岛上建家的冲动啊！快饿，什么鬼？我太饿了。不是还有75吗？金矿它就在那边，不会跑啊。我们先收集一点资源。这个图给探一下，这个岛成功的勾起了我的兴趣啊！走遍它的每一个角落。哇，我们已经有两组多的草了。不过没关系啊，这种基础材料的话多多益善。我们等下的话去做，就是捞网杀海妖的话，也是需要大量的草绳的。啊，差不多了，这个岛大概的情况，我们再往这一边走一下。突然有种玩哈姆雷特的感觉，就猪人岛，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、7个、8个、9个，就现在我们已经看到9个猪人房啦。沼泽。哦，10个猪人房。那沼泽的话，一般会刷小妾啊。啊，呸，不是这样说，是小妾一般会刷在，nice 啊，点金台、复活台。可惜我们没有。那这是一个3合1地形，1、2、3，没错，3合1地形啊。先不急，我们先过去把金子给挖一下。需要木头1本，1本的话是需要几个呢？4个。对，好像是4个。看一下，清理一下，花先丢一下。
浆果这么快就长出来哦！刚才我们采的是这边的，干脆直接在这边建家算了。饥荒在哪里建家是一个永恒的主题啊。那其实无非就考虑几个因素啊，一个是火山的位置，还有一个是虎沙岛的位置啊。火山的位置就是第一优先考虑的，因为我们火山季的时候要频繁的来往于火山啊，而且火山里面资源也很多，我们都是需要的。然后就是第二个就是考虑一些不可再生资源，其实就是虎沙岛啊，虎沙岛跟火山比较重要吧。那虎沙岛相对火山来说没有那么重要，但其实我们这个人物，因为我们刚才讲过，他是有传送套装的啊，它是有传送伞跟这传送板，所以它其实对火山的这个位置，其实对我们来说，对这个人物来说，其实影响并不大，因为它可以在火山周围随便一个小岛上，就是放一个传送装置。那我们不管我们在哪里建家，我们可以第一时间通过传送装置就传送到火山附近那个岛上。所以火山的位置对我们来说，就变成了不是那么必须要去考虑的一个因素了。那这个是人物特性决定的。那其他人物，如果是玩其他人物，你第一优先考虑的还是火山的位置，就你基地最好是建在离火山比较近的一个岛上。好，金子，在这边，它需要一个镐子。这个砍刀给丢掉，快废了，3%，没什么用了。金子，哇，2块，还不错。好，我们现在已经有1本了。首先解锁一下背包，这就很舒服了。把这些东西捡一下，砍刀废物利用，捡回来。哎，不错了。不是只有1条吗？嘿，他武器坏掉的时候，人物会有一个僵直啊，非常烦，非常讨厌。我们先生个火吧，烤点东西吃啊，因为我们饱食度快崩了。这些东西，而且顺便也腾一下格子啊。这个东西烤一下吧，浆果。利用晚上时间砍点树啊。蛇油，这饥荒至今一个谜题啊，就是这个蛇油究竟是干什么用的？其实一点卵用都没有啊。你喝下这个东西，它就有个动作，其他一点卵用没有。好，吃点浆果，把饱食度回一下。好，
搞一些基础材料解锁一下，绳子、木板、石砖，然后可以考虑解锁一把长矛，然后想想还要解锁什么啊？对，锤子还有铲子。懒得切长矛了，长矛的话是打3下，那斧子的话是打4下。锤子，黄金铲子，普通铲子呢？哦，这边。居然没有消失啊！这不是逼我吗？要不我们把这个帽背岩敲一下。帽背岩是不可再生啊，就人不敲，尽量不要敲。但我们迫切的需要消失。先把这个猪皮整理一下身上的格子。我想想啊，去敲一个吧。然后把，我看一下。哇！这些东西都想要啊，不是的啊，这个试一下，香蕉扣了3点血，小问题啊。敲一个可能不够啊，我们干脆再敲一个啊。前期的话，这个消食是没什么用啊。刚才好像口误说错了，我们是缺的是碎石啊。灰。好，现在有锤子可以敲木板了。这个东西啊，先不捡吧。瓶子可以做船灯了，但是我们现在格子实在是有点紧张。
下铲子。或者可以考虑一下，先解锁一下这个破船，也不错哈。好，我们等一下先解锁一下破船吧，就这样决定。哇，毒蛇，群器的话尽量小心点啊，中毒的话真的是很烦。就破船吧，6个木板，3个草绳。哇，我真的是有点傻，他这个货船也是需要2本的，哎呀，这么难受的吗？那我们先把东西丢掉，这样吧，解锁一个箱子，然后暂时用不上东西可以先丢在这边，像天快黑了。可惜没有补充网啊。整理一下。喂，说什么来什么啊？那中毒了怎么办呢？其实也没关系啊。旁边有沼泽，等下去挖一下那个毒腺体。翻车应该是不会翻的。要不再解锁一下避雷针？哇！当我没说。好。这边还是一片浆果虫啊。不好意思啊，刚才我的猫在跟我捣乱，我牵出去了呀。好，就是这个东西啊，吃掉。还有53点血，还可以啊，可以接受。好，我们抓紧时间出海啊！我们的小竹筏呢？在下面。对啊，我们的布还没有解锁呢。好，走吧。
珊瑚区啊。我们现在身上实在是没有格子啊，不然我们其实可以挖一点珊瑚，因为后面制造那个防风火炉啊，还有一些就海上修船厂啊，一些什么东西都是需要石灰石的。石灰石是就三个珊瑚合成一个石灰石，好像。这么快板边了吗？那我想想啊，这边的话基本上应该是不会有什么岛了，这边可能会有，但是我们从这边滑下来太浪费时间了，我们穿一下板边吧。哦，这边有大陆架，应该是有岛了。这个地形看起来有点像渡渡鸟岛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它是这个岛上藤蔓非常少啊。就我们一般正常的，就是这种丛林地形的岛啊，它身上这种竹子啊、藤蔓就非常密集。但是刷渡渡鸟的岛，我们观察一下，你看，就三三两两的竹子，而且也没有藤蔓，这种大概率就是渡渡鸟。我们验证一下。大师兄，哦，金子，2块，还差3块，因为我们刚才1本没有回收。呸！结果是一个骷髅岛地形吗？好吧。那至少我们现在金子是不缺了。我们先收几个异族吧。哇，那边大师兄在疯狂捡石头。大师兄真的有时候真的很烦啊。我们清一下格子啊。石头的话，有个2组应该是够用啊。
大师兄，大师兄你好。帽背烤一下吧。好吧。把一本撂一下。赶紧解锁一下2本啊！2本需要，电子元件2个，然后4个木板，再把1本敲掉，回收一下。还是需要大量木板啊！喂！啊，大师兄，有点过分啊！啊！好，这期已经第6天了，时间差不多。那我们这期要不先这样吧，我们下期就解锁一下贝壳船，然后继续探索一下地图。好，那先这样，大家拜拜，下期再见。